各位热爱果冻花的朋友，大家好，欢迎大家来到柔云的书房。柔云利用这段过年时间呢，空档可以帮大家录制一些影片哈。因为柔云怕接下来柔云可能更忙，因为开始要写论文，要准备所以呢有空的时间呢，柔云就尽量这组工具呢是C10号，它呢这组C10号跟C08有一点像可是呢它不一样点就是一个是凹进去，一个是凸出来C08那组工具是比较偏向牡丹，那C10号呢这组比较偏向英国玫瑰工具呢实在是太多了，那大家可以挑选自己喜欢的工具来采购，不要什么工具都买太多没有用到也是浪费哦。谢谢大家的支持，拜拜。